牙，都有酒香，都有白卡包。神威啊神威，甲咱做个同款。哦，我哪里是了？欧尼好，欧皮好，我是阿郎仔，又到准备年菜时间喽。来用 D V 食品2022年新春年菜 A D E A， 咱拢有哦。十道菜让你如何享用，一出就是中埔西。康庄料理真简单，你只要两个来巴素咯，落水加就会使哦。首先，咱来介绍一个正经普通的水的哦，这是茶醉虾，用文山碧螺春茶咖啡酒浸的哦，你看。会记得哦，黑头对中摆较水，最后淋上还佫加上巴西里。第二道菜，我拢计划用梅酱香鱼，规只连骨头拢会当食哦。伊是冷盘，唔免吹，咱若鱼仔破对面，摆两边，中个摆挂青菜，最后淋上就会使哦。到感觉人生好，再来再一只富贵人生糯米五谷精汤。看到无，规只都有价哦。本来有满满的准备给人做哦，可嘛是千哦，黄金黄金的哦。第四道菜，花生卤猪脚，新疆菜特味微冰，最后要倒入底下就会使哦。第五道菜，香橙紫排，把一输用咱台湾的枇杷，紫排就是底的冰啊粉，吃起来软 Q， 咱用100%的天然的柳橙和松仁丝来换成。无掺防腐剂、掺色素，惊食香油吗？这道龙凤八宝食蔬很清爽哦。这叫做凤眼果，台语叫顶凤，即卖已经足少见啊。佮加上这个红地豆，安尼叫做龙凤，袂天生地哦。第七道菜，樱花虾米糕，咱先来啊，樱花虾炒啊，啊铺上肉松。食菜嘛，当用香菇素米糕哦。第八道菜，甜点莲子银耳汤，用冰冷控的哦，食咸也是食冷拢会使。最后过年就是要有这道海皇石请鲜虾羹，靠 perfect ending 哦。哇！海宁街咱是用手工做的哦，正港台南板道菜的口味，用黑米汤变冰冷汤，啊个也菜铺面。重点来哦，豆卡，林雄汤就会使哦，水。今年有出个人实力煲汤，我放一挂药材来炖汤，啉起来温顺好味哦，真养生呢。阿郎仔，刚有优惠。当然嘛有，12月1号到12月28号，抢早鸟价哦，一盒拢呢，就是早鸟个早鸟438。上一包冷蛋，阮的食品无加防腐剂含味素，互你好眠平安、健康、福气，一定来。